好，406动物新知哈。第一个，使用这个图片档呢，设成全部投影片的背景。在背景里面，我们用图片嘛然后按档案，在西槽底下 ANS04 这个插入，然后呢，他说全部的投影片，所以按全部套用，你看它就全部都有，关闭。来，第二。他说在投影片1呢，插入一个音乐档。好，我们插入一个音乐档。投影片1，插入声音，从档案，是不是这个档对一下档名？好，没有错，插入。进来以后，他说要跨投影片放映，也就是声音呢，你在播放投影片1、投影片2、投影片3的时候要一直播，所以放映的这边开始这里拉下来。要跨投影片放映，这个其实常用哦。再来循环播放直到停止，这个也就是它只播一次而已，一直重复播啦，播到你的投影片播完。放映时隐藏声音图示，所以这个要打勾。然后呢，高跟宽在格式里面大小。高是 1.5， 宽也是 1.5， 好。然后位置相对于左上角，水平20公分，垂直16公分。哦，我们再看一下有没有哈，就这样而已。完了以后按关闭，记得哈，要另存新档案，另存新档。D 改 A， 嘿嘿，好来，投影片2嘛哈，他说设定4张投影片分别连接到对应的投影片，并显示对应投影片的标题文字。好，那标题文字设为提示文字嘛哈，点它插入，用超连结就好了，超连结。然后是这份文件，就是这个档案里面的犀鸟。我们刚刚是点这个嘛，所以到犀鸟。可是要提示文字嘛，提示文字在这边，工具提示，这边把那个犀鸟打进去。哦，按确定，这样的一个这个以此类推。好，继续往下，在土拨鼠，先 copy 起来，待会省打这3个字哈。点它插入超连结。土拨鼠，工具提示，贴上，确定，然后在第3张海豚，超连结，海豚。无尾熊，超连结，无尾熊。好，最后一个，他说设定投影片3到6，滑鼠滑过图档后呢，播放钟声，然后回到投影片2。好。投影片3
所以这是投影片2。投影片3，他说动作设定在哪里？图档，这里是不是图档？插入动作。他说如果滑过去的时候呢，这是按一下滑鼠，这是滑鼠移动。所以滑鼠如果移过去的时候呢，它要做什么？跳到投影片，回到投影片2。也就是说我这样滑过去，它就会再跳回来的意思。按确定。然后呢，他说要播放钟声的音效。钟声，按确定。这一章要做，每一章都要做。接下来第4章也要做。动作，滑鼠移动，跳到投影片。第2章投影片，播放音效。钟声，第5章点海豚图片，插入动作，滑鼠移动过，跳到。那先来投影片，第2章投影片，确定播放声音。钟声。第6章点无尾熊，动作，滑鼠移动，跳到投影片。第2章确定播放音效。钟声，确定。